菜呀、蘑菇呀。你是干嘛的呀？哦，这个是您家？对呀。哎，我来帮你吧。没事没事。我都这么多年过来了。是这样的，姐姐，我是在这个山下钓鱼的，我想跟你要点粮食钓鱼用，你方便给我一些吗？你要什么样的粮食才能钓鱼呀？五谷杂粮啊，或者是土豆啊、玉米啊，这些都可以。您看能帮忙吗？这个你进来看看你需要什么嘛？好，反正都有。好，谢谢您哈。这里是厨房。对呀。好整齐呀。你看看你需要什么？因为我平时的时候我就喜欢收拾家务呀这些。哦，我能看看你背篓里的东西吗？啊，可以。好，我来帮你啊。哎，没事。哎，好累呀。这里边是蘑菇，对，还有菜。我采的蘑菇。这个我钓不了鱼。那个是栗子吗？对，这个是板栗。板栗啊，姐姐，这个板栗能给我一些钓鱼用吗？这个是我明天要拿到集上去卖的。哦，这个是您自己捡的？对呀，我自己到山里面去捡的。哇，这个很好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呢？5块钱一斤，我们卖都是。您看这样行不行，姐姐？就是您把板栗给我一些，等我钓到鱼呀，我把我钓的鱼给你送给你吃。你喜欢吃鱼吗？我特别喜欢吃鱼，但是山里面没有鱼，好久都没有吃到鱼了。好久没吃到了。对。我给您看看，我钓的大鱼都是特别大的这种水库鱼。哇，好大的鱼哦，都没见过，更别说见都没见过，吃也没吃过。是吧？那您看这样行不行？就是您给我一些板栗，我就赶快去钓鱼，钓到鱼我立马就给你送回来，咱们当交换。好吧，行，那你要多少啊？是这样的，姐姐，就是您给我的越多，我钓的鱼就越多，我送给你就越多，是吧？对，我有的时候能钓个3条5条的。哇，这么多！我今天加油多钓一点哈。好，那我多给你一点，你就多钓一点哈。谢谢您今年多大了？我今年35了。35，我方便问一下您的腿是怎么弄的？我的腿是8年前的一场车祸。您家里只有自己吗？我有3个孩子。3个孩子，那他们上学去了？他们孩子不跟我。那孩子他爸爸？孩子没有爸爸，我不想提到他。好，那我不提，姐姐，那就这些就差不多够了啊。那个天黑之前呀，你一定要在家等我，我会给您送鱼。但是姐姐，我要跟你讲一句实话，就是如果我今天拿它钓不到鱼啊，我可能就没有鱼送给你吃了。没事，既然我答应给你了，我就相信你能钓到大鱼，因为我也想吃鱼。好，那我不跟您开玩笑了，您这么善良大方，我今天呢出门也没有带很多现金，我这里有2000块钱，姐姐，我就当这个板栗是买的，如果钓不到鱼我就不回来了，如果钓到鱼我还给你送鱼吃哈。没事，那我把这个钱给你，送给你了，我给你放在背篓里。我听了您的故事，我觉得确实很辛苦，然后呢能帮助一下你改善一下生活，然后记得天黑之前在家等我哈。谢谢哥哥，那我送上你哥哥。拜拜，不要出来了。要想鱼上岸，得拿粮食换，咱先给鱼做个饭。今天我们来到是一个山体水库，海拔1000多米，这儿地方收费200，钓起鱼来随便拿，大的都30-40斤。老廖，去把钓费交一下。我手机从进山就没信号了，你去交吧。换个新的吧，最近苹果出新款了，看我刚换了新手机。那旧的呢？卖了呀，爱回收当面回收很放心。我那台苹果14还免费上门回收了3000多，靠谱吗？那肯定啊，上市公司，全国2000多家门店，还是许昕代言的哦。而且他家收包、收表、收手机，趁着旧的还值钱，手机换新，我推荐爱回收。行，那一会儿我也去看看。等一会儿老板过来我再交吧，咱先剥栗子。行，这栗子呀得剥开才行，还挺甜。挺好吃。欧了，差不多了，太难剥了，估计得剥了1个多小时。来，点火，加入生命的源泉，放入红枣、山楂片、柠檬片、人参片、灵芝片、枸杞、菊花、红糖、蜂蜜，咱多来点儿，白酒多来点儿，甜薯玉米块，调个味儿。今天我们给鱼做一个糖炒栗子，小火慢炖个3652秒。欧了，来老廖，尝一粒。怎么样？糖炒栗子，糖炒栗子啊，那就对了。开始钓鱼。
要想钓的多，咱得打重窝。这糖炒栗子价值可是不菲啊！姑娘给我这么多，我们尽量不让人家失望，多钓点大鱼。我们先狠狠打个底窝，人都不舍得吃的东西，我们喂鱼，希望能有一个好的回报。近打窝子，远钓鱼。OK， 我们就在大坝这个位置，专门守它的大鱼，开始钓鱼。今天我拿了一根富源百川的316，搭配威德森的无接线组。听说它这鱼大，我们直接5拉3，上钩挂粒玉米，下钩挂半个栗子，抛出希望的第一竿，走你！我们小钩细线博大鱼，争取给姑娘钓几条这么大的。哇，来了！哇塞，什么鱼？快看我这窝子里，那么多泡泡！回来。这第一条鱼这么快吗？我们刚把窝打进去，什么玩意儿？它不动啊！哎，我怎么感觉像挂到地球一样？完了，失算了。今天呢，我本来想着是天气不太好，小钩细线博大鱼，看来这姑娘给我们这个栗子啊，还是好用的。经过我的一番加工，变得又甜又香。哇！别！我去，回来！吓我一跳，差点跑了。别在我窝子这边，对，你往这边来。老廖，准备好，看看是什么鱼啊？这第一条鱼我们可不能跑了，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这第一条就来了条大的，哇塞，快看！金黄的草鱼吧，大草鱼，稳着点啊！这一下是差不多了，因为我们今天用的呀是软竿细线，所以你看我一定要给它溜到没劲儿，呛水呛到浮起来，进来吧！好家伙，超网都装不下，还算很幸运呢。我们这第一条，哇，看这皮毛，金黄的，你可别把我这大宝贝整跑了。哇塞，这个冷水长大的鱼，你看看。好家伙，正口！哇塞，漂不漂亮？第一条啊，有了这一条啊，我们心就踏实了。今天也能跟这个姑娘交工了，毕竟给了我那么多栗子呢。快放护里！哎，哇塞，进去吧！看来我们是发窝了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努力了。这一条鱼锅都装不下。哇塞，漂亮！哇，这条不小哦，可以呀，这不是发窝好起来了吗？谁能想钓啊？哇塞，这第二条好像是条青鱼，刚我看到那个影黑乎乎的，起来，哇，够用，这个一家3口吃啊。绝对够用了，回来，有点大桥了是吗？来，进来吧，漂亮！这么大的鱼，实际上我们吃是刚刚好的。哇，力还没卸掉，还可以吧？估计有个5斤，皮毛这么好，通体雪白，一丝不挂。快放护里，大小是块肉，进去吧。有了这2条，我们现在心里踏实了。趁着天还没下雨，我们抓紧时间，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哇塞，什么鱼这么冲？快起来！这条感觉好大。哇，回来，稳住。哇，什么鱼啊？哇塞，我这窝里竟然用栗子钓到这个青鱼了，而且一来还不只是1条，这又来1条。好家伙，可能是啊，现在换季，这个青鱼啊开始要吃大量的热量了，它要过冬嘛。
我这板栗还足够甜，你看，来，这条还可以，哇，进来吧，漂亮。第3条，真的没想到这还有意外惊喜吧？虽然不是很大，但它也是我们今天的目标鱼。快，老六，放护里去，进去吧你啊！现在是3条在护里了，我们再努力，趁着天还没黑，抓紧时间多钓点儿。我还就不信了，钓不到特别大的吗？来，漂亮！哇，好家伙！我就感受到我的杆子疯狂在点头。回来，让我看看你。老六，快看什么鱼啊？到底？好家伙，草鱼！你快看，金黄金黄的，草鱼，草鱼，草鱼，也算是我们目标鱼。这个青鱼闹了窝之后啊，就没口了，好半天，整了半天又来了小草鱼，但是距离我们第1条那个大个体的差还是太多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咱凑个整，好事成双，4条了，是不是老六？好了，这样，把东西收一收，咱抓紧时间送鱼去。行，好快走。姐姐在洗衣服呢。对，在洗衣服，终于回来了。我来给你送鱼来了。真的钓到鱼了？当然了，你快看，哇，好开心啊！这都是我今天钓的鱼。哇，好大的鱼啊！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鱼。你看这个大草鱼有10多斤。哇，太幸福了！还都活着呢哈。哦，你看我给你找个什么桶啊之类的，我给你装起来。你们这次要走啊？对啊，我们准备要下山了，因为天马上就要黑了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来了你还给我钓鱼又给我拿钱的，我们要做饭吃了才走。要是你今天走了的话，我心里面过不去，必须在这里吃饭了再走。我们把鱼拿来做来吃。不给你添麻烦，姐姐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必须的，要在这里做吃了得了。但是我们2个饭量可是大呀。哎，管够，你放心好了。管够。对，那这样，那我们这个鱼今天要吃吗？你必须的，就要吃，做来吃。对。好，那老六，这样咱俩去杀鱼。姐姐啊，我们杀鱼，你做饭。好嘞。好，OK。